所以我们说那个就是你特别紧怎么办，我教大家一个方法啊，咱先说指板，指板这个后三指啊，你明显先去做一个往下掉的动作，跟横板一样，刚才我说的掉腕，嗯，啊，然后这球是不是容易下网？这个时候后三指发力向上，看前上顶，前上顶，拍型还得压，不能太亮啊。这几个指头你有一个，就像爬山一样，它有个手指的发力，然后手指的发力的前提是什么？一定先让它微掉，比如说海哥发两个，啊，大家看这个感觉，哈。一定让它微掉，后三指发力，后三指发力，大家看，后三指发力，哎，顶起来，啊，你要感受两点，它就能把弧线带起来。第一，就一定得掉，掉，对，正反手都是微掉，不掉的话，它摩擦拍头没那么充分。第二是什么？就这后三个指头，你感觉是顶住这个球拍，就像 K 住，就是这个叫什么呢？东北话叫 K 住，对，普通话叫啥呢？顶住，顶住，啊，普通话叫顶住，顶住这个拍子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我得顶得多实。K K 可能大家都顶住，看我的这个胶皮是压住的，是压住的，对，抠住，压住，然后你就做好，当你特紧的时候，你就先放松，顶，先放松，顶。先放松，顶，什么都不用想，就动作框架前提不变的情况下，你就记住这两点，超好使。我也有紧张的时候，我打比赛也特别紧，但这个时候我更多注重的不是我的质量，而是我的上台。对，对吧？确实。你特紧张，你就板板下网的时候，你就记住我说的，正反手吊，顶住，正反手吊，顶住，啊，直板的反手是大拇指顶，直板的正手是后三指顶。横板的正手呢是食指顶，还有就是中指的发力，就这个中指的发力往上顶，你看什么动作呢？放松顶，放松顶，不去刻意动手腕，用你的手指顶手腕，这是两种概念。刻意的动手腕你看是什么？它容易松，你看再发一个，你看松了，或者说你转早了转晚了，这球就像我刚才的效果，你看就这种，就像摩擦不住似的。但你用手指一顶，什么时候？你看我放松，当我准备接触到球了，一顶，接触到球一顶，这球弧线马上就起来。手腕、手指，你就找这个感觉，然后加上你的身体动作，它就形成了一个什么？你看，你看，我跟大家说，我的手指就是为什么球还敢发力，就因为我觉得我自己顶够了。我带动的我的手腕在接触到球的时候，弧线顶得非常充足，然后接下来就是发力了，你身体发力，收臂快，发力向前，迎球摩擦，这就是连带出来的啊。横板的反手一定要记住大拇指，我这个得在镜头面前说啊，横板的食指这个位置一定给它抠紧了，你看顶微，前提是微掉，没有微掉它顶不起来，你这样它就不好顶了。微掉顶，看我的食指，微掉 顶，往前顶，我给从后面拉两个，大家看这个动作啊，注意看这儿，其他都不用看，看这个手指，看掉顶，不要刻意的什么转手腕，一转手腕就松了，你看放松顶起来，放松顶起来，看放松顶起来，我要加质量了。大家看到没？就这一下，这一下，这个非常重要啊！反手是哪儿重要呢？是这儿，食指、大拇指，看我顶拍啊，就是抠住、压住，千万别有空间，这就完了。这就是什么？这就完了，千万别抠，压住，压住，顶实摩擦，顶实摩擦。啊，你看，看我的动作，看我的大拇指，来发两个，这么摩擦起来的，哈，我再往这么点啊，这样，哈，看大拇指，手腕先放松，顶起来，放松，顶起来。那我想加质量的时候，哈，看我的指头，
甩起来，拍头甩起来。